大家好，我是婷婷。我是小亮。今天呢来看买2个空调。买2空调。对，商量了一下，决定不租房子了。因为人家那个房子挺干净的。万一动子乱七八糟动子太多了。对。开楼下怕把人家家里弄脏嘛，买2空调吧。而且那个小户型都在小区最里边，你出来买东西也挺不方便的。除了咱爸咱妈从这走那么远，除了中安桥这就是买菜都不方便。是这。就在这儿看嘛。美的啊，美的要咱美的一点吃了。美的的，美的好用啊。就剩这几台了，就这2-3台。那都是美的的，你这是啥？我这也是美的的。啊？我这边的。那边的。我俺一般多少有多少房间呢？房间多少平方呢？那房间多少平方？房间就是30平方吧。30平方。30多吧。30多，拿不钱。哦。这都是挂机。挂机上面是上面那个呗。上面可能是是呗。是那个是吧？你挂机是不是在这上面这个？不是挂机在外边，在外边搁我都忘了这重要嘛。外边啥地方呢？就这个是吧？这不是格力的，是格力的。就是这个多少彩柴都不知道。光有1个大一屋的。我们准备要2，你看就1个。先要1个吧，这还有明儿下午了吧？你啥时候回来呢？我待会儿我都到该了，你先看呗，看这6个电话行，要你加个定金。看看咱这。这个。能有多窄？看屋里边那个主机。交吧也一样。这交多少钱？交多少钱呀？你们这个能不能更便宜点？这个大的话，俺最后价格多少，定金咱转过去。那会儿那个还记那个厕所的，记那上面的厕所。俺交定金，你刚说俺交定金，你干啥去？他这个我知道去。你在明啊，手把这个手指。明啊，他家找一个上面的。定金给转过去了，定金转过去了。这咱上菜咋说嘞？已经买空调回来了，明天估计就来安来了。听着早些。对，那边屋子看了好几个，都不是很敞亮。像做饭。小户型都那样。对，像做饭像厨房还有卫生间，都特别黑，一点采光也没有。而且那边冬天也不供暖。那边那啥拆解上不供暖。这边也一样，都不供暖。都不供暖。所以说在这边吧，住着也习惯了，出去买个菜方便一点。不用走那么远。那边小户型都在最里边，出来买菜也不方便。像别人都有个电动车骑啊，像我们也没有，出门不方便。你有车，你不能下楼买个菜都开车吧？是。所以说买了个空调，也会好一点，夏天也就不会那么热了。冬天暖和的。对，冬天暖和。之前冬天咋过？头几年冬天都插太阳都行了。走吧。